禅师领任，各位全贤们晚安。今天由后学习导读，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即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阿。没有。前领任有看到弥勒救苦真经吗？没有看到。现在念好，可以看到了。好，佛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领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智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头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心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虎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慈悲大地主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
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得超生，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一口再口3口，4口5口，6口7口，8口9口，10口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埵阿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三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魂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场
此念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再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不故即灭道，不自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苦非轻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屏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毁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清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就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体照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主道，各驾祥云去成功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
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口，1口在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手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前训谕。姓次徐曰因。姓氏洪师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无秋香前贤，回向于无秋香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夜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无秋香前贤，愿无秋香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此尊容，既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吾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